欢迎收看二分之一强，欢迎来到女人的殿堂。老梁啊，是。话说啊，这个机车啊，对我们来说已经是日常生活中的这个很方便的工具啊。是。连我都有一台小步步啊。哦。买菜什么超方便。哎呦。你出道这么多年，你有骑过机车吗？当然有啊，学生时期的时候啊，大家都骑摩托车啊。哎呦。你学生时期就骑摩托车？开玩笑，我那个时候寒暑假拼命去打工啊。嗯。然后我买了一台当时最趴的名流150。哇塞，叔叔我没听过哎。什么没听过？怎么可能？哎，没听过吗？你卖假啦，亮泽那有可能。名流150哦，我把我的骑啦。对，爸爸那个年代，名流150那时候真的是一台豪车。哦，多少钱呢？我当时要价5-6万哦。啊，好贵！想看你那时候清朝时期的5-6万是等于现在6000多万哎。嗯，清朝时期就是可以把一个省都买下来，你要说这个吗？对，你在胡说八道。没有啊，你骑那么好的车出去把妹，什么样样来，一定有很好的回忆吧？一定要，哎，存了那么久，对不对？对啊。签完了以后，想说一定要骑去学校，让同学老师看看嘛，对不对？然后我那天穿着全身定做的制服，然后跨上我的名流150，很难跨，很难跨，哇，很高，车子很高，然后前面灯电动一按，哇，电动，哇，骑去，哇，骑要骑到阳明山嘛，然后经过那个敦化北路那个长庚医院门口的时候，地上有一滩水，哎呦，我想说我是名流150，骑过去，砰，直接雷惨，第一天就雷惨，哇塞，那一天雷惨一定很严重，对不对？你都不知道，我跟你讲那个。除了生理的痛之外，心里也好痛。我知道，新车嘛，那伤到现在都还没好。好了，哦，好了吗？哪里没有好？哪里不完整？这里。什么这里？健保卡还没发明的时候就好了。真的，所以健保卡是因为你而发明？没有，没那么伟大。哦，对，因为我们的型男还有美女们呢，好像听说来台湾的时候都有骑过机车。因为外国朋友一开始来嘛，对，可能不是那么宽裕，他就骑摩托车也方便嘛。大家要聊一下，说他们在这边骑摩托车的经验到底是什么？所以今天我也请到了骑车不违规，出门平安归我们的艺人团代表，欢迎三位。但对面的骑车抢快，安全不在，他好像都在抄一些那个标警政署的一些标语。好，那有一些企划，他们的偷偷摸摸的行径，我一看就知道，因为我就是过来人，所以我们欢迎联合国代表，欢迎。根据调查，台湾机车密度居亚洲之冠，与台湾人的生活密不可分。今天就从联合国代表们的角度来观察，究竟有哪些不可思议的习惯呢？来到台湾的时候都有骑车的经验嘛？那有没有看台湾人什么骑车的方式让你觉得太不可思议了，让你觉得太军亚了？有吗？因为你知道我的边骑边吃，这一定要的啊？怎么了？危险！这是基本的吧？因为我住在内湖，但是我的公司在淡水，所以我每天要从淡水内湖骑去淡水，就住淡水还比较便宜。哎，我以为从我家骑到阳明山已经很呛了，他还骑到淡水。内湖骑到淡水，你可以吃到两餐了呢。其实还好，差不多从内湖到淡水骑摩托车45分钟。哦，是45分钟，很远呢。你骑捷运路线哦，你跟没有，就是他骑在捷运道上，一直在民权东路，然后到没有，他骑在捷运的前面。所以，因为我每天骑车，所以会看到很多台湾人呢奇奇怪怪的方式怎么骑。我觉得最怪的是什么？你知道，因为我骑的时候常常回到红绿灯，然后红绿灯要等很久，常常两三分钟。然后女生们做什么？她们化妆。化妆，边骑边化。对，边化，因为有镜子，然后她们就化一化，化一化。那安全帽呢？有安全帽可以啊，有啊，这个没问题。有那种不是你那种的啦，半罩的，像艾莉那种，哎，那可以啊。因为我自己觉得化妆没什么问题，可是问题在哪里？你知道变60的时候。他们开始化妆，然后大家就开始喇叭，然后都乱七八糟，所以我觉得非常危险。其他人呢怎么做？你知道他们就这边拿着漆，这边就吃东西，所以一手漆一手吃。所以你们觉得很危险吗？我觉得好厉害哟。对，平衡感好好哦。非常危险的。对。如果忽然停止，然后你知道都这个饮料都在身上，那也算是把饮料喝完啦。
所以我每天去看，我觉得非常危险，因为在无可不可能的事情。可是台湾还有其他的行为是真的更夸张，我跟你们讲啊，骑车抓包。哦，有新闻有，这是近年风行的，这个太可怕了。他骑车就是为了要去抓宝，真的啊，不然我干嘛骑车？不止哦，因为最近就是好多台湾人就会把那个就是放手机的脚架开在那个摩托车上面，对不对？而且那个很方便，就像我会用那个东西去导航，用那个 Google Map 之类的。可是我发现最近好多人是真的很夸张，第一个可能在那边看影片。看别人的直播，对，所以可怕，直播真的有，一个没在那边扭来扭去，在那边骑车，然后最可怕，我觉得是玩游戏的，就是像有一次从咖啡厅啊回家的时候啊，我在那边骑车吧，然后前面就是很明显是个比较年纪大的阿姨在骑车，可是她骑车的方式很明显是断断续续的，一起又停，一起又停，一起又停，我在后面就真的差一点就撞到她。然后我想说这个阿姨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是不是需要帮忙，快要中风吗？还是我等到那个红绿灯，我就慢慢的靠她的旁边要问她，哎，阿姨你怎么，我就发现她就是在抓宝可梦，而且不只用一台手机，两台，嗯，抓在摩托车上面，新闻有个阿伯前面挂十几台，真的、哦，好夸，这个在巴西不可能会发生，因为第一个很危险。不是，那这个就是你的选择嘛，就是说你要抓宝还是要看红绿灯，他选择抓宝。你在什么歪理啊？自己的选择嘛，怎么了吗？这危险呐、啊！我跟你讲，在巴西不可能，因为第一个我就跟你说很危险，对不对？你说断断续续的骑车，第二个你把两个手机放在那里，就是抢劫的机会更高。我有这太夸张了吧！这个照片，哇！对啊，在这抓宝的，那 VCR 是你的，是不是？是我拍的。好，我们来看一下 VCR。来，请看，左边那边。因为我真的不相信他是真的在抓宝可梦，真的。所以你不是也在刷手机吗？我是因为停车的时候去拍一个人在玩游戏的拍手机的状况啊，那个人在抓宝啊，他是在拍。街拍，街拍，他们都没有在看红绿灯。证据 ，OK。那我觉得台湾很会跳国类，跳过有吗？有啊，现在还好，以前小五十的时候很多。对啊，很多很多。你现在要讲小五十了，是不是？刚名流一五零，你讲不出来。小五十跟名流一五零比起来，还是小孩子啦。哦，有一次我在骑摩托车的时候，看到有一个人，他问我你会不会外国人会不会跳国类？那个时候我觉得是什么东西，我根本听不懂呢，因为。对啊，是听不懂的。结果他一绿灯呢，一绿灯，他去起步的时候，他马上跳格雷骑出去了，我就吓一跳，是什么东西？结果我就问朋友，就知道他是。跳国类啊，跳国类，他觉得他可以给他看呢、啊。对啦，我们意大利也有很多好帅，意大利也有很多小男生，他们爱玩这个，就跳国类。我们会说那种玩那个东西的男生，是因为他们那边很短。啊？为什么？这跟他有什么关系？他一直要炫耀他自己，所以对他没有，他没有自己对。我们有类似的想法，巴西人会说，因为他站不起来，所以他也一定要用车。你说他其他地方翘不起来，他只好翘个狗链，对不对？酸葡萄心理，为什么骑车骑到一半要翘起来？是的，台湾人骑车真的很夸张啊！为什么？抽烟在瓦斯，有哎，我跟你说，这有。我第一次在台湾看到，第一个，你为什么也要把瓦斯瓶放在你的车的后面？他们送瓦斯，送瓦斯啊！如果选我的话，大家都爆炸。对对哈，对啊，我每次看到有那个好莱坞的那个画面。如果那时候是你，因为我一开始我以为真的所有的瓦斯瓶都是空的，可能都是大面，可是其实没有，有时候是真的是里面有瓦斯。对，然后我想说，如果之后真的怎么办呢？因为真的是完全不安全。如果是在法国或者别的国家，应该是在安全的车子里面运送，对。然后我每次都会在那个红绿灯啊，然后看到旁边的那个，这是台湾人在骑，然后在那个瓦斯，我觉得很危险，真的很危险，真的。然后有一次啊，我在红绿灯，然后我在看手机，在看地图，然后哦，他在看地图，地图顺便抓宝，另外一个手机塞完，结果。被警察抓到，开罚单了。旁边呢有那个人在捡那个瓦斯瓶，还在抽烟。
然后我说这个呢，我说怎么样？因为他见怪不怪啦，他也不觉得你指他到底他怎么了，那很夸张。可是好像真的也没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啊。没有啦，其实那个瓦斯还蛮安全的。真的吗？就送瓦斯阿伯就是要抽烟才帅啊。对，我跟你讲，一些阿伯抽烟还会加油，更可怕哎。啊，哦，一边加油一边抽烟，一边加油啊！哦，那很危险，那真的很危险。加油站真的不能抽烟。你们都没有看过骑车载东西的吗？有啊，有啊，有。你有看过载最夸张的时候？我看过的是骑小绵羊小五十载冷气，不是现在这种分离式，是以前那种很重的那种。床型大的，对，而且他的人是整个已经箍在前面这样子，然后他的手是这样子，这样子骑的。哇，这样骑？他是用侧面在骑机车，他是这样子。好危险哦！超帅的，手就当扶着冷气，而且还可以压车。啊，真的假的？强很强，那是太重了吧？但一看就是要，一看就是常常在用那个送货的人。然后有一次我还遇到一个更夸张，那种叫专业车手，对，老司机，专业快递啦。对。然后有一次我遇到一次很夸张，有一次不是尖峰时期，照理说一条大路上面应该很空，然后我骑在最后面，发现为什么前面好像塞车塞很久。我就想说，到底是发生什么事啊？骑机车可以钻嘛，就钻到前面去看。一个阿伯，他后面载了两公尺的那个木条是横的载的，横在后面，然后就这样边抽烟边骑车，然后后面怎么扒他都不理。哇靠！然后就后面他就当陆队长，在后面排一排。对，然后我还看过载什么呢？反正很多，还有载直的木头的。那因为他的木片这么大嘛，这么宽，所以基本上他看不到前面，所以他是。全面载哦，因为那个字是放在脚踏垫这样插着这样子，那你当然是这样子，可以玩那个彩虹领。可是我看过载更夸张的，比你那个还大的，就是我有一次走在巷子里，然后远远看到有一个庞然大物，怎么好像有点浮在空中，然后稍微近一点看到，哦，原来是床垫，然后床垫哎，浮在空中就是因为它架在那个很小的Autobike上头，然后五花大绑绑在后座，然后前面就有一个也是阿北型的，然后就是要上车，他就是很小心的，然后坐得很前面很前面，坐一点点，坐一点点，就是那种可能四分之一五分之一的位置而已，然后就这样子上去了以后，很缓慢的开。很缓慢在那边骑，然后就看到那个床垫在后面这样一直跟着这样叮叮叮叮叮叮，好可怕！就是单人床垫呢，很厉害耶。可是我真的觉得台湾最厉害的不是载东西，是载人，而且多少人都能载。你像我自己从小，我们家就三个小孩，我小学从三年级开始，我妈因为不会开车，她就骑摩托车载我跟两个弟弟上学，从我国小三年级载到我国小六年级，那个时候我160几公分，然后呢，我另外一个弟弟是国小五年级150几，再载一个国小三年级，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个摩托车连我妈四个人。在台湾你会发觉三贴四贴很多，而且有时候不止三贴四贴哦，有时候可以载一只狗，还可以载一只狗，载完基本上看不到车了。前面对，就是一个摩托车跟一台汽车载一样的人呢。后面还有一个单人床垫跟瓦斯，对，还有冷气机，没有这样。1500的，猛炸了！我跟你讲，我这光载我女儿，她已经大了嘛，她从她小时候幼稚园那小小的那样不会挡住嘛，然后我就夹在她前，把她夹在前面，然后骑到现在我都要这样，她也顶在这里，越来越高的危险。那请问你们国外，我们好像我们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要戴安全帽？你记得吗？哪一年？坐垫吧，有一阵子，陈市长，陈市长，什么坐垫？坐垫吧。陈市长开始的时候吧，对不对？就是好像是以前有一段时间是不用戴安全帽，被抓，所以你要不要跟他们部的人跟他们讲呀？啊，很多不要跟南部的人，大部分台湾讲，因为他们还不知道吧。大部分人不知道，不同国。你去高雄，你去台南，他们一般的人也没有戴安全帽，对，太可怕了。真的，现在还没有吗？很多不戴，很多。我记得我们学生时期就是这样，因为我们那时候是浪子高嘛，只是抹在头上，因为不用戴安全帽，抹在头上，到骑到学校的时候已经弄好，定型了。嘿，已经是。哦，你就加吹风这样。哎都已经塞。一边去塞一边喷那个嘘。你们国外是一直都要戴安全帽吗？还是？就有美国只有一些地方而已还可以不需要，不是是合法的没有戴安全帽。怎么我们跟台湾人，我刚说到安全帽，就不要说除了戴安全帽也要扣安全帽才有用。他们穿的安全帽有扣没有扣一样啊，这个也是都扣，都说都不扣，扣也是扣很宽。我觉得
安全帽是一个安全的东西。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就是真的不是故意不扣，因为我就那时候我摩托车买很久了嘛，是。那你知道胖的时候头也是会跟着大、啊，是是。所以我又习惯戴鸭舌帽、戴安全帽，所以我那时候扣就扣很大。然后有一次瘦了之后，又要再去骑安全帽，我就忘了调，然后骑快一点，那安全帽就整个。真的，你看，我就是看到部分人，他只要加稍微加速，戴的安全帽整个都往后，只要加速而已哦。我上次我有看了一个家庭，就是跟你们一样，就是他们四个人骑一台，然后后面有小朋友，小朋友那个这种的。哦，小的就是小的安全帽，这个真的不是安全帽，没什么保护啊。反正他就是戴那个，然后他这都整个都开的嘛，然后那个有时候路不是很漂亮，不是很平嘛，所以他们挤在一个洞上面，然后啪这样，然后他整个安全帽都弹到地上，马上，然后后面的车直接撸过去，把它断了。然后他们就是稍微看一下，看到那个安全帽是断了，就直接骑。嗯，所以回家，那我觉得好吗？那就是我觉得自己 OK， 可是你让你小孩不用戴安全帽，危险，对，奇怪。而且说到安全帽，因为我们有考那个台湾的那个驾照，其实你考的时候，他有他拍至少30分钟的影片，都是告诉你为什么戴安全帽很重要，然后扣得很紧，可是对对对，但而且你会发现，其实在国外你卖的安全帽一定里面有一个 license， 全罩式这种，对对，可是在台湾是 dot， 差不多，没有什么，戴那个安全帽车祸还是一样没有戴安全帽的感觉，因为是太烂了，又薄，又没有什么保护的，有。其实讲真的，像艾莉那一顶好像。不会有这样，这是鸭舌帽。这样安全帽在法国、欧洲现在是不合法的。那应该可以是拿去骑马的吧？对，这个是骑马。这个是如果你要搭便在你的头上还可以吧？但是买一片喝牛奶。而且你们有把那个需要有一个打开看过吗？什么拆开吗？哦，安全帽里面。对，有的就比如说戴太久了，它那个布可能就是比较亏啊。哦，对。啊，你看里面什么，你知道吗？是一块宝丽龙。对对。然后你把宝丽龙拿掉的时候，其实那个很薄。对，超薄。塑胶那牙颗粒很薄。所以怎样，宝丽龙是不行的呀？可以，可是可防护的系数就没有他们这种全罩式的那么高。这样。那像蔡伯文这种呢，他这算半罩吧？What happened？ 对，你跌倒吗？对，这个里面也是宝丽龙啊，都宝丽龙。而且为什么你前面镜片是裂开的？车祸，所以坏掉了。那请问一下，我觉得这个骑摩托车啊，骑机车也有入境随俗哦。有没有什么你原本在你们国家骑的，哎，结果到台湾来反而变成台式骑法，或被同化了？会被同化了。对，大家要方便了，所以穿拖鞋。可是比如说在法国，这是不合法的。为什么？因为你一定要手套跟鞋子 ，no， 鞋子、手套也要，鞋子也是 ，scooter 也是要，鞋子 no， 不是手套也要，鞋子也有，因为我住在海边，是，然后就是现在在海靠近海边，因为他们知道太多人去海边穿的是短裤拖鞋，是，可是就不安全了、啊，所以现在他们会开罚单。那你可以裸体，但是要穿裤那个鞋子。对。为什么可以想到一些这样看照片吗？因为我想知道，不是好好的 conversation 吗？因为海边他穿海滩裤啊，啊海滩裤穿一个靴子跟手套，不是好像有点怪？那干脆就脱掉啊。哦，要不然会被罚多少钱？对啊，还是大概800台币，800哦，好便宜耶！喂，什么好便宜？那要不然你们罚多少钱？在意大利发这些都3000以上哦，在意大利都发以上，对，意大利你们也要穿靴子啊？对，就是对，一定要一般的鞋子，不可以那种光脚或者那种海边的那个拖鞋，不是对。像在法国，其实没有这么多人在骑scooter， 对不对？可是我们会觉得这是还是有时尚的很重要，所以说我们骑摩托车，或是我们还是会配像。安全帽的颜色啊，或是就是一定要穿，对，要搭配，对对。我是不管你有的是比较时尚，或是比较运动风格，对。那你会穿怎样？简单的，就是在巴黎去那个地标，但你没有穿靴子。有。哦，鞋子就可以不用靴子，是不是？哦，不用那种不用皮鞋，对对，但是一般的鞋子。那这个是狗狗肉，因为现在巴黎也有狗狗肉。我们国外这边是在法国比较 care 这个也安全的，所以我们每个人都会，大部分是去中级都会有鞋子、有裤子、有我们。
我台湾也是很麻烦，因为当然天气比较热，但是我每一次出来都是穿这样。我的牛仔裤也不是一般的牛仔裤，牛仔裤也是摩托车的牛仔裤，加厚是不是？对啊，像这样，也是里面是怎么讲 Kevlar， 可以给我们看一下吗？哦，它有多一层护层，然后鞋子也是这样啊，鞋子这里也是摩托车的，所以这里比较安全。这个都有专门的配备，它是长筒的，不是台湾买得到。我去年有去阳明山的时候，然后也是穿这样的，然后我去游船，但是摩托车有去另外一边，所以我摔的。不，你得一场就讲每一场。对啊，你讲什么摩托车去另外一边，但我能去这边，没有斜工厂，没有去的特别快，就是因为不知道是水，然后就一滩水啦，一滩水。对啊，有五公尺，我就。帅的，这样，但是我这样的时候，这样的事件，我很记得很明显，是我很开心啊，因为我觉得这没有感觉，我觉得帅，但是没有动，什么都没有动，因为就是有什么全部都是安全的，全副武装，对，有细有动，因为要看摩托车。对，还是有磨伤损坏。有我的外套还有一些外套还有坏掉。你那次摩托车修了多少钱？对啊，但是如果没有带什么东西，我马上会说完这个完蛋。那你那次摩托车修了多少钱？嗯，不还 OK 了，没有了，没有修的。No， 因为特别我的摩托车旁边有一些什么安全的。保护，就是 like a bar， OK， 就帅一点点而已。OK， 所以动作片真的是真的呢，吼。对，整个这样子，哇嘞！夏天的时候感觉好热，真的好热。我卖这边是这样的外套，是他们说是夏天，是夏天买的。夏天没有用，但是有一点够，这一方便他们有一点够，他们说也缝也会起暖。No， 太热，没用。你冬天的时候你戴这样，你会非常的冷，因为冻真的缝也会起暖，但是夏天的时候没有。可是你还是得穿着，为了安全啊。对啊，对。吴子龙，你都穿怎么样？我在意大利的照片。其实哇，干什么干什么？每个人比帅是不是啊？但是干什么东西？这不是我，这不是我。但是我会穿这样。我们因为我们意大利人，我们其实很，我们你只要穿鞋子跟。你就安全帽戴好了就及格 ，OK。但是我们很在意，就是要帅。意大利人就骑，大家都在看嘛。那你一下车，哎，帅，你不可像尼克都戴那么多，其实你洗衣服不好看。对，很安全呢。很安全。对啊，我们就是小心骑点，不要在那里，车子在这里，人在这里吧。就是车子哪里，人就哪里嘛。然后下车的时候就很帅。可在台湾呢，在台湾非常非常的热哦，所以我尽量保持帅。哇，可是这应该是你了吧？这个真的是我，那时候夏天版本。嗯，啊，没有安全帽哎。他这照片怎么很像一个印度天王？有没有一个印度天王叫什么？有一点点。那你为什么没有戴安全帽？对啊，因为那个时候真的太热，我没有就拍起来的时候没有戴，但是我的安全帽还是一样，就是这个拿下来，会遮到脸呐，会遮到脸。对，会遮到脸，但是不管怎样啊，就是不管外面穿什么多少，还有那个tan shirt 啊，一定要我一定会用这个安全帽，对，就头真的最重要。其实我们巴西人就是像台湾一样。我们不是因为要骑车要穿什么衣服，我们是因为要去哪里再穿什么衣服，就是为方便为主。那你们刚刚在讨论什么拖鞋的事情，在巴西算是不合法穿拖鞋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摩托车大部分都还是要用脚去换那个 gear。啊，对，对，所以那个很危险，有时候那个拖鞋就会刚好卡到在那个地方，然后你要缓也缓不来，所以你会出车祸。哦，那如果是用 scooter 的话，就是会比较自由。去穿什么衣服？那这个就是我昨天随便拍的照片。你们每一个人拍成这样子，这是宣传照吧？这个不是啦，听说昨天拍到半夜，对，拍了六个钟头。对对对，原本很急着要照片，还自己发出啊。在乌克兰最重要的是帅跟安全。哇，跟安全，今天大家就是卯足了劲儿啊。对啊，帅啊！你们应该要看看梁鹤群的什么叫那个照片才叫做日常照。名流。因为这个是皮夹克，就为了安全。然后我的牛仔裤也是跟尼克一样，是特别厚的。对，然后这个是就 Harley Davidson， 现在你就去度假，就放轻松，所以是很安全。因为 Harley 这在谁家前面拍的？每一个弄的都好像好莱坞巨星，还给我去取景啊！你们这些人，虽然那个吴子龙是宝莱坞，但是在台湾，我觉得还是最重要的是方便。
这才是日常照，这样就对了。对了对了，这个才是台湾的花，就对了。这样就对了。等一下，你要说是亮泽也可以呀、啊，对不对？为什么偷我的照片？还戴口罩哎。因为深圳下雨这边，其实你穿拖鞋非常方便。对。我平常从呢内湖去到当时我的穿拖鞋，到那边就换鞋子。截肢了。而且安全帽就是不重要的，你上九分罐就放了就可以了。嗯。就遇到警察就不给你发单就 OK 啊。我们刚刚说台湾有好多那些不好的行为，对不对？可是其实我们来台湾，我们会学到好多新的东西。哦。真的太聪明了，有好多招我是站在巴西从来没看过。就是我刚好来台湾的时候啊，就是我发现好多人在汽车的时候这么会自言自语，我就说他有病吗？怎么这么会自己跟自己讲话？自言自语，对，那这边一直讲，然后后面也没有人啊，那他到底跟谁讲话？后来就看了这个画面，可能跟祖先呢、啊，有可能吧。骑车跟祖先聊什么天呢？后来就看了这个画面好几次，我就问我朋友，你们到底在干嘛？人家说午夜你不知道吗？我说我不知道啊。他们是在讲电话，他说讲电话，这么会讲电话。后来我是去注意到，他们是真的就是这样子，就是戴安全帽哦，帮我翻手机哦。好，安全帽戴上嘛，嘿，戴，嘿，然后呢？我等一下哦。放一个手 ，Hello， 哇，你里面那一层什么？好酷、喔，那个眼罩哦、喔。你里面那一层可不可以给蔡伯文？他缺一片。你里面那一层好酷哦、喔。因为我骑车的时候，有时候大太阳，很重要啊，我就觉得很不方便。哦，太阳眼镜，所以这个有一个。你那顶多少钱？哇，你这个很帅。帅帅是。哎，顶多少钱？不，你要这样骑起，然后突然按这样。哇，好帅！哇，好帅！蔡伯文，来，蔡伯文，你可以吗？哇，很帅，两段式啦。哎，而且如果这边太阳来的话，它是用这半部。两段式啦，我觉得也蛮酷的啦。这个不错，这不错，有创意。蔡伯文这个有创意。你到底摔成怎样？摔成这样？本身会到重点就是他们会，你看淡水的风有多大，他们就是会把手机直接塞在安全帽里面。对，我觉得超聪明的，因为除了你讲电话，你还是可以听音乐的，因为你有时候没有戴耳机。不好意思，这个没有超聪明，我不知道我接过多少通，脸去按到，然后都没声音，然后只有咻咻咻的风。没有，我跟你讲，你戴这种的安全帽，你如果把手机。塞进去，嘿嘿嘿，塞进去，这个比较危险呢，因为会跌到。塞进去，然后嘿，然后你把这个关掉。其实跟你讲话的人，他们完全不会知道你在骑摩托车。喂，安全帽啦，他们会听得非常的清楚。可能因为它是全罩式的，对，而且它盖起来环绕音效，那种烂东西哦，环绕什么音效？就会有什么烂东西？那淡水的风害的，那个风会很大。讲电话的人他们就是听不清楚，可是这种的就好方便，而且你如果把手机这样子转过来，把它的喇叭往里面吹，你耳朵就聋了。不是，倒过来，安全帽都好像在听那个左右的耳机。Surrender 环绕音响，做环绕音响呢？你好会想哦，就不会掉。但你知道我来台湾的时候，我觉得大家骑太快了，所以我就慢慢骑。可是你说人家骑太快，你骑成这样。所以我慢慢骑，可是常常被撞了，因为很多摩托车就发坐一起，就我觉得不安全。那我现在怎么骑呢？你知道我每次在红绿灯灯，然后你就算3、2、1，然后 go， 你上去第一名，然后你就在最前面，然后车子摩托车都在后面，所以就这样最安全。这个是不安全。在骑吃东西喝东西，但是你要知道，在另外一边还有一个人，他看到刚刚红灯，他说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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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那你们就刚刚会撞在一起。就是因为现在大家很喜欢看手机嘛，很喜欢滑红灯的时候滑手机。你只要在大家滑手机的时候，你只要小吹一下油门，哎，大家就手机全部就冲出去了。对，在红灯的时候大家就会冲出去。对对对，3、2、1的时候大家就会讲，就 ready 准备啊， ready go 啊。哎，还有后面会一直扒你，哎，3、2的时候他就已经扒扒扒扒，你根本来不及。对，你们还有另外一个坏习惯，除了超过红灯，是红灯本来就是在那里，你们就习惯直接右转。哦，这个我觉得很可怕，因为在巴西，你如果使用这种行为，代表你很急。那我正常遇到这个状况，人家红灯，我在那边停，然后我也要右转，可是他就是红灯先右转，然后就等绿灯的时候，我比他还快，而且我没有骑得很快啊，那急什么？这个是我不懂的。他不想落地，不想落地。我跟你讲，
讲到你不想落地，我真的曾经看过一个汽车骑士身手矫健，怎么样？怎么样？他就是骑过去，你知道吗？骑骑骑，然后到了那个红灯嘛，他就熄火，然后就用牵的，牵到这边之后，然后就这样。哇，想说很忙哎，就是自己两段式左转，而且他是没有停下来哦，他就熄火就这样跳下来，然后就。我跟你讲，觉得好屌哦。这个我觉得是台湾唯一个非常厉害的一招。你们知道那个呆转，你算一下，有时候你那个呆转，你就是你如果你过了那个绿灯，然后你开始呆转 ，OK。有时候你真的你自己知道你要呆转，但是你到的时候已经是红灯，你要等下一个才能呆转。是。那个过了才能过，这样是至少五分钟。我有一次我看到了一个人啊，他骑摩托车，一个台湾的朋友啊，然后他就是在那个红绿灯，他直接骑在那个斑马线到另外一边，然后他只要等一个，那我觉得哇，这样大省很多时间。对，所以我后来我也有一次我这样试了，因为你一停红灯，行人不是就过了吗？对啊，他直接跟行人也过了，在行人的前面，反正你最快嘛。嗯，对啊，啊就过了。那我也是这样做了，然后我就往马上，我被开罚单，马上。对，然后我又跟那个警察说，可是我看到别人这样做啊，他说啊不行啊，那我说好了，那你可以让我这一次吗？他说不行，好，我就付了我的那，然后我想那要怎么办？他说不然你就熄火啊。所以我说那天我就是如果要等那种五分钟，我也是就是熄火牵到另外一边，你只要等一个红绿灯。如果你要从内湖到淡水，你会省十五分钟。啊，这样有那么多？这是结论，这么多哦。哦，那也一种一个啦，如果每一个都这样，在台北市摩托车最长时间就是在待转，对。对，待转真的花很多时间。我有一次就做过实验，想说哇，真的赶时间，想说骑摩托车应该比较快吧。后来发现真的没有，因为开车你不用待转，嗯，真的摩托车会花很多时间在待转上面。你们国家人行道上应该也不能骑，对不对？不行，不行，不行，不行。因为但是有些人就是会这样啊，就是说我们在找停车位的时候，有没有？然后呢就想说骑上去，哎，想说应该是要熄火下来牵，是，可是就懒嘛，就想说哇骑到那边顺便骑上去啊。哎，对我朋友有一次就这样，一个小嘛，然后就上去骑上去，哇看到警察躲在那里，哎呦，怎么办？赶快熄火啊！嗯哼。可是赶快熄火呢，他唯一做错一件事情是他没下来牵，他想说他用滑的，可是我没有引擎没有 on 啊，没有开，警察就在等他脚下来滑的那一刻，咔嚓就这样开了他罚单啊，这样不行啊，因为你还是要牵啊，因为你滑还是有一点的速度嘛，你还是要下来用牵的。可是我现在开车也会也会带转，那你不会忽然间觉得你的车好大台吗？他开车停在带转区啊。对啊，不是真的，我就刚从摩托车换到开车的时候，我也是有一次这样，就是你要过去带转，突然发觉啊我是开车，然后再绕过去。对对对对，我是骑摩托车好几次忘记带转。忘记带转，因为开车开习惯了。对，安全，我觉得安全很安全，带转就是非常的安全。你直接不要这样子，不会变成出车祸。是，说那开车在那个带转的时候，我之前住那个和平东路跟那个新生南路，那里有一个温州街，然后有一个带转的哥，一定要带转的，但是蛮大哥的。我跟你讲。我一个礼拜至少有五天有一台车，就是觉得那个是停车位，就停在那里。林秋子呀，就雨安啊，雨安，林秋子呀。所以你们国家不会有带转？没有，不会。对啊，我觉得应该是台湾车子太多，汽车也多，摩托车也多，所以它不可能让大车跟小车这样全部一起挤在一块，很危险。比如我们旁边是游览车，你看有多少新闻就是这样，依偎在游览车旁边就搞鬼啊。对，那请问在台湾骑车的时候，有没有发生什么困扰呢？有啊，超多困扰的，就是你刚刚说的，就是开车开太方便哦，开车开习惯了，你们就是常常就不会注意到我们这些骑摩托车的人。你们才常没注意到我们撞到我们后照镜。不过我们有时候其实真的很安全啊，可是就是会逼开车的人，就是因为他们方便，就会逼着我们出车祸，就是逼着哦。跟你讲，就是有一次我是在离开家里吧，然后要去那个桃园市，然后我骑车的时候，为了去做一个比较小路的，我是做一个桥底下的路，那个路它不是单行道，它是就是这样子走，然后这样子来的车吧。我刚好在这个单行道的时候，跟你讲来的车，但完全不 care 我。但完全不 care， 我还开了那个
那个 highlights 给大家看，我要来哦，他也是开在中间，逼着我把我的车稍微就是往的右边边边的方向骑吧，可是我没有发现那个地方有点黑，旁边的都是泥土，我一车碰到泥土就马上摔倒了，摔倒了就超大声的，他也没有停车，而且我跟你讲，超多车经过我，没有一个人停车来帮我，我有 VCR。哦，骑很快呢。这是行车记录器就对了，他自己的。哦呦！跟你们讲哦，你们看一下现在的画面，等一下哦。等一下，嘣！一台车，我在那边，其实好多车在原本的影片已经冲过了我的手机，没有人停车。然后我起来的时候，是因为刚好安全帽有戴，不然我是撞到就是那个。哎呦，你皮都破了。对，那个墙壁，对。啊，所以我觉得很困扰的问题就是开车的人有时候太可怕了。现在蔡伯文要告诉你他的风罩是怎么破的。好的，哎，其实我有很多功能，然后发现特别计程车不喜欢我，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是平常在欧洲，你开车或是骑摩托车的时候你怎么走？如果你要转，你先开灯，对不对？比如说你要右转，你就开右边，然后你就让大家知道，然后你就右转。对，在台湾呢，我骑了摩托车，在我前面骑了一个计程车。然后他开得好慢呢、啊，然后就受不了，然后就是加速度就快，然后他就不知道他发现什么事，他看到我，然后就忽然就撞我，然后就开灯要右转，然后就我的摩托车这样子，我的安全帽就坏掉了，你整个摔出去吗？我就掉的都，就这样子，哎呦 ，Oh my god！所以鼻子比较扁，对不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还是这个安全帽很便宜，可是难怪我觉得你今天鼻子有点消哎。好了，而且你的摩托车被撞成这样。对啊，结果我的摩托车现在这样子。哇，在真的在台湾你要特别小心。我有两个 rules 在这里特别气的是，第一个是每个人要杀我。啊？每个人要杀你。Everybody's here to kill you. Yes. 你要记得，如果除了你太太之外，怎么还有别人？那真的，特别是计程车，他们也会看客人是马上会右转，那是什么的。你要记得，如果他们会做坏的，你要觉得我要做更坏的，对不对 ？No， 你要记得他们会做这样的东西，所以你要特别小心。第二个是红绿灯的地方，你不要第一个开始的。哦，很容易就撞飞了。你让其他的人去，因为我跟你讲，有很多人在你很常你这边想说你要赶快吹出去，对不对？对。但是你不要忘了，对面可能有五指龙黄灯要冲过去。对啊，所以你不要第一个。刚刚讲的其实都是车子跟机车之间的争斗，其实机车跟机车也有争斗。哦。而且呢，你一定要小心一种人骑机车，就是所谓的欧巴桑或是欧吉桑。就是因为路都是他们家开的。三宝吗？对，因为我有一次之前有一次载我妈，然后在一个很宽广的大路上，远方就一个小小的点，然后看起来就是慢慢的这样很安全这样，然后我就慢慢的往前骑，然后那个人就越来越近，哎，他就从右边连看都没看呢，他就直接骑到我的弹道上，嗯，然后就骑，然后就越来越近，最后闪不掉的时候，我是闪掉他之后，他是从右边。直接切到中间，要直接切到对面去。哇！对，而且他连转身看我都没看。哇塞！好感是等到我累残完之后，他才过了之后，他说：“哎呦，哪里拢你啊？哪里？”然后就骑走了。然后就结束了。就跟他没关系，就跟他无关了。所以其实这种人很危险，尤其是那种，不是所有啦，但是有一些大部分。哎，对，就是路是他家开的，那种要很小心，从右边切到中间的那种。真的，我是觉得台湾的专车文化会让我觉得很有压力。我那个时候很奇怪，就明明前面都是停好车，那个车跟车中间的车道真的不大，然后我就停在那边，很奇怪哦。后面的人因为他超不过来嘛，因为我停的位置刚好在那个缝的中间，他开始按喇叭，哎，会被扒哦。对，我就说。因为你戴安全帽，你也没办法跟他理论。我说这怎么过？他就会一直这样叫你过，到最后他一直按喇叭，你就不得不往前走。到最后就是因为我很怕撞，因为车子旁边还有那个后照镜，对啊，撞到别人后照镜，所以你就只能我不敢骑，我就用脚这边撸把我的摩托车撸过去，让后面的人可以过去。对，我就觉得那种你就算你不钻，人家都逼你钻的。到底为什么我一定要钻？我为什么不能停在那等？奇怪，他很急啊，不知道在急什么啊。在台湾就是你看到就是有一个四个位置的金翅蛋，对不对？
还是有20个字在里面呢。对对啊，很好用啊。然后塞，可是我知道，像我去年买一个新的车，哎，那个车18万呢，很贵。我去健身房，我听着是一个很干净的位置，我离开的时候就看到一个人把我的摩托车放在旁边，全部刮到，讨厌。然后我说，你干嘛碰到我的摩托车？是啊，我因为没有位置。他就没有位置，就不停在这里啊。嗯，对啊。对，其实，在法国，如果有人，就应该不会有人碰到你的车，对，你的车，这个是真的不可能。一个停车位就是停一台嘛。对，一台。对啊，一台就大家会尊重啊。我的 Go Go Low 也是啦，买了第一个礼拜新的哦，第一个礼拜就一边刮得很恐怖。对，真的很难过，很伤心。我记得几个月以前的新闻，就是出现一个台湾人好像被告的原因，是因为他是真的很不爽别人这样子。碰到他的摩托车，他在把他的摩托车下面的抓的那个位置放好多那个图钉啊，奶油啊，奶油啊，中文钉子，一些钉子，图钉啊，钉子，钉子，钉子。所以好多人是要帮他的摩托车的时候，就整个受伤。哎呀呀，对，啊，有看到吗？然后他有一个人是牵着受伤，就一直等他回来，然后就叫警察来抓他。哦，台湾骑车是一个人还蛮辛苦的事，除了这些，所以刚刚讨论那些交通问题，我觉得另外一个就是日晒雨淋。很痛苦，因为台湾天气一热起来真的是很吓人，你穿什么都不对，刚刚穿的厚的你也会热死，然后每次尤其女生吧，对女生而言很重要，就你每次骑完车一脱完那个什么防晒外套，里头外头全湿的，然后头发就整个是塌的，然后下雨你怎么穿雨衣它也是遮不了全部，所以我觉得真的就是在台湾骑车是真的要有很大的耐力跟那个毅力，不然真的没有办法 handle。台湾已经算是骑车界里头的翘楚了，我觉得。夏天骑车好燥，而且我觉得夏天有一个非常妙的奇景，就是你知道那个红绿灯下面先抢先赢啊。哦，对，就是要挡那个影子啊。对，然后后来新闻有报各式各样的遮阳的，自己做道具啊，怎么样撑伞啊，或者怎么样做那个摩托车罩都有人做。冬天骑车也是啊，如果没有那个罩子的话，手又冷，真的有够冷的。嗯。真的很痛苦。我来最好笑，所以如果你要去考那个驾照的时候，很多人在排队的，不对。可是这些人他们还没有驾照啊，他们怎么可以一个人来？哦，他带自己的摩托车嘛。最好笑，对，在我前面三个人考不上，那个人说哈，下个礼拜会来，好啊，拜拜。就离开，而且骑机车离开的，骑车的，怎么那么像我？我觉得真的是太妙了，太妙了。然后台湾的发展，你没有那么亏啊。那所以你们是就是考试当地会提供你们摩托车，对不对？没有，我是自己都是骑自己的。你也是自己骑去的嘛？没有，我们大部分对啊，要不然那我也会。大部分的外国人没有那个国际驾照，可是国际驾照你可以在台湾就可以三个月，呀，对。所以，或者如果你出国，你还是可以再用。可是，如果你有那个 LC 那个居留证，你必须要靠当地的。可是现在对我们外国人也是很好。我到现在，我在台湾有开车、骑摩托车、骑重机，我没有一直有给新加看我的驾照，没有一个人有问我。其实他们看我们的外国的脸，他们就叫我们走啊，大部分都这样。那现在大家是各个机关注意啦，看到外国人千万不要放过他。尤其是这几个，其实他们中文比你还好。麻烦带回去盘查2天2夜。对，啊，那机车真的是很方便啊，但是安全还是第一啦。好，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谢谢。玩分机强，下次见，拜拜。请问一下，在你们自己国家考机车驾照跟台湾有什么不一样吗？哦，考驾照一定很不一样吧？差非常非常多。我在台湾，我每一个我都考过了，就是那个机。我觉得最大的差别是台湾目前还没有真的去做那个路考，就是你他只有在那个圈子里面，在室内考试，然后那个东西其实我觉得它真的不代表你会骑，而且它不给你任何的路上的一个经验啊，所以你出来你有你的很漂亮的驾照，可其实你什么都不知道。然后我那个时候你知道吗？我的技术是蛮好的，我14岁就开始骑摩托车。不相信？但是呢，我没有考过那个台湾的驾照。为什么呢？你知道吗？他们有那个7秒，第一个就是直线，7秒，他给你2个机会哦。我跟你讲，我那天哇，我排队很久，前面后面非常多人，很多人第一个没骑，他就跌倒。第二次他差一点点，哎，过了哦，哈，没有跌倒。后来他其他的部分做好了 ，OK， 他拿到驾照。好，那我做那个直线，那要7秒吗？我11秒。
很慢很慢，知道吗？就超稳的，漂亮。后来谁说漂亮？自己说。到底谁在说漂亮？漂亮，你们相信就对了。后来有其他的两个要转，转然后停在那里。我到一半哦，那个人跟我说：“吴子龙这样是失败哦。”为什么？但我说你忘记做这个动作。我已经等很久，我那个过了还等了另外一个月才能回去，然后我第一个就记得。所以现在是不是永远记得？对，永远记得。对啊，所以我觉得台湾的那个考试还好啦，我觉得你还不是没过。但是去考试，我在有点像游乐园哦。游乐园，对，我真的是很好笑，就是你去那边是在一个 parking， 根本不是跟别的车一起开的，对对。然后，对，我觉得这是太简单，太简单，但是就是有人忘了做。而且就是你靠那个一般的驾照，你可以靠，你可以骑到250的车的摩托车，对。可是其实在法国是不一样，是比较严格的。法国怎么？在法国是14岁也可以开是50cc，然后这个是我们下边的国中，我们会有一个课，然后可以大家一起可以靠那个摩托车，那个叫什么那个theory， 就是要靠一点点，就是、靠那个脚痛啊的啊，对。你说14岁考50cc， 16岁考80cc， 18岁考150cc， 14岁是到50cc， 对，那16岁可以到125cc， 125cc， 对，125。然后是18岁可以开始骑150以上，但是你要考125必须要有先50cc 的驾照，然后要150一定要125，就一个考上去就 对。然后你考的时候你一定要你要花7个小时的时间，有4个小时是在排队。怎么在排队？在看那个一些法律啊，一些交通，对不对？然后有2个小时是在那个禁车的地方，就是怎么转啊什么。然后有1个小时看左边右边是在路上，然后那个教练在后面呢，然后他看到你靠的是要大概4000到8000块，这么很贵，吓的，但是冲击最少的这个大150就是这样啊。后来如果你这次没过呢，钱就也是没收，就没了，对。意大利也是跟法国有点像，14岁50cc， 16岁125，18岁150。可是它还有分一个，就是21岁你才能开500cc 以上的，那就是不会另外一个考试，可是就是要年龄要到，这样才会有一些保险的差别。可是我们的考试哦，它除了像台湾的室内，就是有那些技术性的东西，除了那个就是也是要有路考，然后你戴那个耳机，像 Nico 那个。得到那个耳机 microphone， 然后那个教练在车上跟着你，对。但是意大利很麻烦，你要考一个驾照也是很贵，快10000块，然后你要等3个月，所以我一直没有办法在意大利，因为我没有办法在意大利待3个月，所以我都在台湾考重机的，我都没有办法回意大利考。对，那你在意大利就不能骑重机啦？没错，对，我在台湾都可以骑，在意大利什么都不能骑。台湾重机很难考吗？很简单，太容易的，很简单，超容易，太容易了，我觉得太危险了。对啊，因为连你没有驾照你可以骑。对，真的，这个你的驾照，你们台湾有跟法国有规定，有法律，所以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法国的驾照，然后来你们台湾，然后他们会换国际驾照。对啊，但是因为我们的法国的摩托车的驾照比较复杂，因为不是你们比较复杂，因为你们有3个不同的，是到150，然后150到500cc， 然后550cc 以上。我们不是这样，我们是总计是125以上全部。所以他们有给我一点麻烦，本来他们马上给我，但是我的中级的他们说，但是你们是不太一样什么的。我靠，我的法国中级已经我20岁的时候，说很久以前，但是他们说不一样，他们说我又需要练习，我要在台湾练习20个小时，我不需要考，但是他们说我需要练习，所以我去哪边太容易了，真的，这刚刚说是这样，真的这么简单，他们给我们骑的摩托车也是像脚踏车一样，没有什么 power， 然后就是很容易骑的。他给你sorry， 对啊，然后没有出来，然后你可以马上出来，然后你可以买运动的重机。太危险了。他没有教你一个最快速的，就是你要骑到40公里，然后刹车，
可是后来教练也会自己说，其实40公里不算什么，如果你骑中级，你大概很快就是80、100，你都会骑。所以那个时候如果需要突然刹车怎么办？就是没有人教你，这个东西。我们法国是，我就现在是2年。以内你不可以骑50马力以上的摩托车，所以你需要骑比较小的中级，2年以后才可以用比较大的。哇，没想到哎哦，漏洞啊，这个可能要改善一下。是，你知道乌克兰开始进口摩托车的时候都很乱，因为不需要驾照，因为他们就写了，如果摩托车50cc 以下不需要驾照，但是他们开始进口的时候，他们所有的摩托车开始写50cc， 所以很多年轻人开始骑，然后很多车祸。所以现在他们都改了，现在所有的人呢需要驾照50cc 或是125，总16岁要去考试。但是你14岁以上就可以去考试，然后如果你考试考得上，你就是16，他们就马上给你驾照。然后如果大的125以上，从18岁可以骑。然后我来台湾的时候，你知道我不知道怎么骑，也不知道怎么开车，所以我就去了学校学。然后发现他们不是真的教你怎么骑摩托车，他们就教你怎么骗考试。就跟吴泽龙说的一样，他们就教你说你不要碰这个线，然后那边怎么转，然后如果你要转，你要就你知道就转了这个 corner 30%就可以成功的，就不会就会考得上考试。所以我就考得上，但是还是不知道怎么骑摩托车，所以我的女朋友就教我了。但是在乌克兰非常严格。因为在乌克兰呢，你知道我们呢，我们为了摩托车不会去考试，我们平常就去为了开车，然后我们也会有另外的考试，所以我们都一起考。然后你要拿到驾照，你要去学校，然后最少要去学校学理论72个小时，你自己可以看。如果你有很多时间，你就可以每天去3个小时，然后差不多需要2个月。如果你没空，如果你上班呢，或是你读书，可能要半年。所以你先学理论，然后要30个小时，就是练习怎么开车或是骑摩托车。你一般在学校里面，一般在学校外面。怎么觉得考了驾照6年过去了，感觉好像在联考哦。对啊。然后差不多你要花，你去学校差不多要花从4000块到6000块台币。然后因为他们很好赚钱，所以常常去考试，他们故意的不让你考。然后你要考一次，然后你还要花钱。但是很多人知道他们很聪明，在乌克兰怎么可以做？你就可以，比如说你不想去学校，所以你跟老师可以说，老师你知道我很忙，有很多工作，我没办法去读书，有没有办法拿到驾照？我说有哦，然后就给他红包，哎呦，然后他就算算钱够不够，好，没问题，哇，所以在乌克兰骑摩托车开始很乱，很多车祸，然后就会骑到镜片分成两个，然后发现你知道车祸被抓，然后接着这个人怎么有驾照，可是怎么也去考试啊，对啊，所以现在比较严格，现在改变了，可是我记得我朋友说现在也可以买啊，可以买驾照，改变是因为红包比较大吗？那你当初怎么买的？我没有买的，我从台湾去了，所以因为其实在乌克兰也是，我在乌克兰我去了考试。我就敢去了学校都读书都做了，然后考试前老师跟我说了，如果你要考得上你要付钱。我说为什么？我花了半年、然后他说就这样子啊，你付钱就第一次就可以考得上了、如果你不，所以我那边就很生气，说随便你们了，所以我来台湾那边学。OK、俄罗斯要18岁就可以考汽车驾照，可是俄罗斯超级难，考汽车驾照超级难。一般除了要先笔试，然后要到那个摩托车的教练场那边考试，最后一个要跟交通警察在你后面的要就是带他去路考。所以如果你有一小小的错误，那就要再一次考。考试再一次，这样很多。你说的小小的错误就是没有作用。对，就是这种的，对。然后这样很多人考的大概1年，花了时间大概1年多，其实连我自己也花了大概7个月的时间就考过。就考过7个月。都要花那么久的时间。就考过。但我超级严格，其实很严格，因为要3次，你第一次没看到没有考过，你就要再一次那个。从头开始。就隔一段时间才能再来。但我听说在俄国很容易买驾照。很容易，你是说你现在都在讲一些违规的？没有，因为我觉得所有人他们都说很容易就买得到，300块美金。
300块，从上百块到1000块。我买多少驾照？因为你要看你住哪里。如果你住在莫斯科，差不多1000块美金；如果你住在乡下，200块、300块美金。嗯，法国也是很严格。然后看，如果你要去很多不同的，有两个人一起去，然后要去的很快，然后要去另外一个是很慢，这有好多的。但是如果是很年轻的人，像18岁、19岁，然后如果要考试，像5、6月的时候，算了，他们不会招的，不会给他们。因为他们知道夏天的时候最受伤，路上最受伤最多的人是年轻人骑摩托车。嗯，所以如果在法国要骑中级，要靠中级的，你要去1月、2月的时候，天气很冷又下雨，他们会给你。OK， 但是要不然知道太，要不然太危险。还要看季节，对不对？这真的很不一样，巴西和台湾真的是在差太多了。而且最好笑是他们说的一模一样。就是学不到东西，而且你考的时候没有真的在考，你真的会不会骑车？就像我跟妈妈有时候无聊的时候，我们是真的会骑车到桃园那边的那个考试的场地，为了去猜排队的人是会考谁不会考，因为真的太好笑了。巴西好难，第一个你要花45个小时的时间去考那个基本的逻，对对对，那个知识。我们也是有考那个笔试，对，可是他考这个之后，你就必须要跟老师学20个小时的骑车的行程。你不能是要考就可以考，你一定要学习20个小时以上，才可以去把你要考试的日期指定出来。那考试的地方跟台湾就是落差太多了。台湾的那个场地真的很简单，只是在考你会不会看那个红绿灯啊，还有什么火车的灯啊，什么什么的，然后什么15秒钟的那个直线，对不对？对。巴西很难，就是一条街很长，然后有好多那些三角锥，然后。三角锥之后还有什么八形的形状什么的，你就必须要从你的 A 到 B 的形状，完全不能把脚放在地上，而且你没有办法骑得好快，所以它那个是真的是靠你的技术，因为你做那个八字形，其实你一定要靠得很慢，而且你要控制得很好，你要很稳，然后你这样子走来走去走来走去，大概要骑，我那时候大概要2到3分钟，不能骑很快，然后倒落地就 OK 了。因为我们考试就是要靠你会不会骑车，对啊，不是靠你会不会看到什么红绿灯之类的，所以跟台湾就是差很多。Hello， 大家好，喜欢我们的节目吗？按下铃铛订阅我们的二分之一强 YouTube 频道，最新影片随你看，精彩内容不漏接。